汽车教授，职人洗车用品专卖 Ultra Dash S3 地表最高 CP 值行车记录器 EOS 来电为你的生活充电，全台最大充电服务营运商。耶、上次我们试车不是跳档跳不过去，对，就是好像变速箱坏掉了，我们今天送来这边阿吉这边修理。我记得我买的时候是好的啦，放久了难免就是怪怪的，可能要给师傅看一下，给他修理一下的话，弄好就可以了嘛，哈。现况嘛，现况是没错，可是至少要给人家会开嘛，一二三这样跳得上去吧，不然就一直卡到一档也不行。还有那个棚子也要把它弄好、哦，棚子好，开棚，不然就买这车干嘛？买这个车就是开帅的，对，要捧。等他修理好，我们就知道了。好，好了 ，SLOK。现在看到有没有 ABS 灯也是亮的，可能这个吧。啊，还是不能动。所以为什么会发生那个不能跳档？之前我们是就是档位就只有锁在一个档位上，因为现在 ABS 也有亮灯，先考虑有可能是轮速的讯号有问题，等一下先等电脑出来看故障码如何，然后我们再下去检查。因为上次阿吉老板跟我说可能要换变速箱或是下一台，哦，有可能，有可能，有可能，对 对，不过我们先从简单好差的地方来看看。哇，好多哦。第一个就跳出来了，左后轮速有问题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先检查看一下左后轮速是不是轮速线断了，还是说哪一段讯号会中断没有进到电脑。目前看起来跳 ABS 灯跟变速箱有异常的话，都是由左后轮速引起。OK， 那我们现在先检查一下轮速的讯号。好，来转。好 ，OK。右边有在动，左边没有在动，所以这边的讯号可能有问题。把它拆下来看看。正常流程的话，我们就是直接左右对调，因为大部分的车同都可以左右都是可以对调。变成说，这条线所在的位置反而没有轮速，那就是这条线的问题。那我们既然已经有一条新的了，对啊，我们现在就给它装上去。好，有了。OK， 那这样子故障码消一消，等一下四个车看它会不会做动正常。是敞篷，这个敞篷因为断过电啊，当时在换发电机的时候，我看小陈在换，他是断电的，那他没有做复归的动作哈，那这时候他的复归点是不对，所以敞篷就不会动。那你关，他会咦，他是在做复归的动作啊，开一样哦，它会闪烁，就是有异常。都是不会动的，这个只要我们认真的做这样的复归，就是把前跟后让它闪烁完，后面马达一这个动作完成，其实它就可以开了。那这个车比较特别的是，如果说你这个没有关起来，它敞篷是不能做动的哈。很多人放行李完之后忘记把它拉回来，它敞篷是不能动的。好，按我们刚刚做的复归的动作，我们看一下，有没有复归做完之后，它就可以动了。这可以，就是一个复归的动作，我就可以把敞篷做好了。好啊，这样我就可以收钱了。哎，我还在洗碗呢。这是经验，都可以收，这个对，这个收钱就对了。跟很多旧版的窗户一样，你把它拉住，勾到最顶，咔咔咔咔咔，降到最底，咔咔咔，它窗户自动就好了。啊，新时代当然是要用电脑，这比较属于传统，是年纪比较大的车哦。我们可以用这种方法自己试看看，很多车是可以处理好的。现在就是试车，刚换好线，走一下让电脑知道说它有讯号进来，然后灯就可以消掉了。不见了。对啊，有些车子是要还是要电脑手动消啦，像这种年份比较久的，它几乎都是自己正常的，它就关掉了。然后我们不是不戴安全带，而是这是。封闭道路，所以没有关系。那我们再插电脑做一下确认就好了。消掉了。对。宾士啊，旧型的 Compressa 的车，你只要看这一块的状况，就知道这台车的里程。这个剥落的情况比较超的车，温度比较高，它剥落情况就比较多啊。像这个状况，其实以我没认知，它状况真的还不错。就是它没有长时间的高温一直行驶，它周边零件的热化没有那么严重。太好，不用下到变速箱。
省一笔，省很大一笔啊。谢谢。旧的，就是这个在左拐。汽车教授，职人洗车用品专卖 ，Ultra-S3 地表最高 CP 值行车记录器。全部修好了啦。啊，怎么修？你知道哦？怎么修哦？叫师傅修的。本来以为要开大条诶，开就大条诶，那个变速箱那些、啊，几万块对不对？对啊，四万。讲的四万翁靠腰啊，四万那的豆啊哇！会不会因为轮速卡住了，就是速度不够快嘛，他就不能换二档？逻辑上是这样啊，电脑那些故障码还在，而且不给你动的啊，然后蛮懂的。母鸡抖啊，母鸡抖。引擎脚吧，就是引擎脚问题。那现在可以换档了吗？有啊，欸、可以耶。你有听到吧？哦，我靠，我有那个感觉。加速哦。很顺畅，引擎声蛮大的，可以比较差一点，因为它是这样度掉啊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它是有声音的。它在行驶当中可以开棚吗？好像不行耶，我不确定耶，你等一下可以试试看。不要，等一下坏掉。哎，油车是可以，但时速在多少时速以下？比较算是可以。哦，冷气会冷，冷气会冷就送了。Okay. 对啊，开起来就没有问题了，踩下去哦。超车！哎、欸，我们以前都嘛觉得开车开一台敞篷车好像很帅，买一台敞篷车，戴个墨镜，载一个妹这样，啊、很帅。我跟你讲，你买这台车，你就完成了一半了，我还送你一组墨镜。好，这我就不拿钱，这送给你们的。啊，妹我就没办法付给你了。重新再提一下，买这老车哦，自己要有那种维修的能力。啊，这不是说一般日系车很简单，这种车真的是在维修方面。会比较贵，你看，咱这个起本来要开，可能开下五万六万，结果面好个仔赚掉，开几千块了去啊！开到现在没有亮灯，都没有。有啊，刚有一个灯，我们把它消掉了。啊，油那个油灯。油灯，你也干？你要不要开棚？现在可以开吗？这开，哎、欸，大概几秒啊？你觉得大概几秒？我不知道、啊。三十秒。我们可以试一下。三、二、一，开始。现在在开后车厢，后车厢打开了，旁篷打开了，哦，盖起来，盖起来，还没好，还没好哦，哎、欸，我已经停了，还没好嘞，二九二九二九三二五二六，好，啊，要到这样子，十九，再加十秒，哎、欸，真的三十。真的哦，我随便猜的。哦哟，这样很帅吧？厉害哦，很厉害哦。好啦，棚子这真的正常。开了哈，这不是后置的哦。不是我们讲说它好了就好了，只是真的好了。好了，可是还蛮热的。总是要开一下嘛。对，开棚没关系，人家在女的，在个男的干嘛？啊，对不起，我去换个你装一句话，那不要，那不要。开篷你 low 哎，我不如载小爱。开起来怎么觉得没有屋顶的感觉，有点怪怪的，你不尴尬吗？不会啊，因为我的头是吐出去的。冬天应该觉得不错了。冬天不行吧？冬天又很冷。很冷才有那种 feel 啊，不然现在又觉得偏热啊。啊，线框慢啊，有一些漏油的部分就不足。啊，现在要看它可不可以正常关。关，好，一样哦，玻璃先下来。嗯。下来之后再开，有没有？它的后车厢往后掉，我觉得这个蛮厉害的。来喽，翘起来，伸出来。好，再来后车厢盖起来。三角窗起来，玻璃起来，这样就完成了。耶、yeah ！处理好了，只剩下美容做一做就好了。不敢说完全都是什么无代修，那是骗人的啦。泰山有偷偷跟我说有一点漏油，那个我们就没有处理了。其实功能都是目前都是正常的。最少我们现在变速箱都跳档寸了，棚也可以开了。如果你接手的话，其实后面维修自己要
一些维修的能力，我们再来选购这台车。后续的保养还是都要做啊，不然它还是有一天它还是会不走。我就觉得刚刚开都是 OK， 只是说高速越快的时候好像会稍微抖一点。对，我不是踩刹车，就开快一点比较晃，可能就是平衡要做一下。你坐起来有什么感觉吗？内装声音，对，内装音的敞篷车你在动的话，可以干嘛？甩甩甩 甩, 甩这样而已。然后隔音比较不好，引擎的声音马上就听到，因为我们踩下去你就知道了吧？就知道啊，对啊，嗡很大声，但出去帅度一定是有的。那今天是绿博主吗？今天看到对啊，今天看到小花遭罪了。网友会跟你讲，网友会跟你讲的。美容还是要做一下了。哇，电池后来换新的嘛，对不对？新的呀。这一颗应该是还好，蛮稳定的啦，引擎没什么问题啦。上次阿吉也说了，我记得他有这个吧？这是什么？验车钮啊 ，HID， 路数。哦。你要让它热气有没有啊蒸发掉？嗯。它应该是有改过那种两种光源，这有拆过，所以如果下雨天什么水都就容易比较跑进去。哎，再来就是越没开的车，反而越容易这样。现在新车也这样啊，热车嘛，你水稍微弄上去，几罐几罐上面就有水，就可以刮。好了，没了，没了。我习惯还是要多加夯实习了，那确定都蒸发掉，没有了吧 ？OK， 好。如果你有怀旧的心情。一炸买袂起的，一般就会来买啊。啊，这里就我点菜咯，还蛮硬的。OK。来电为你的生活充电，全台最大充电服务营运商。你有看过这个像那个人讲的，一摸的去，都回来都会检查你车子有没有。这个是谁的头发？有一次他老婆这边真的检查半天没有，你老公说我不在啊，你干啥？结果你老婆说什么？你告诉我你在的那个光头的女生是谁？